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欣姐。那刚刚的影片呢，大家有看到就是一套红色的改良式旗袍。那为什么会有这件旗袍呢？就是反正总之它是我买的一个二手商品啦。那时候想说，前阵子要出去旅游，要穿它出去拍照，但是呢，心里又有点想拍，但是又有点担心尴尬，因为就是它大红色又镶着一些金色，感觉非常的显眼，所以会担心就是自己很怪，或是招来一些异样的眼光。那其实主要这里面是想要跟大家分享尴尬癌这件事情。那我自己觉得我是一个尴尬癌蛮严重的人。那我去查了一下，到底什么是尴尬癌呢？它其实是网络上是说它其实是一个网络来的名词。那他在讲说，你遇到，它主要是一个用在自己身上的词，就是说，你表示说你遇到一些情境，然后会让你自己觉得很尴尬的一个状况，对，叫做尴尬癌上升，或者我有尴尬癌，就可能是我很容易尴尬，类似这样子。对，然后它其实如果以心理层面来说，它其实会增加一些你莫名的压力、焦虑，或是常常会有一些庸人自扰的现象这样子。然后在后续会有后，等一下会有一段影片，是我在旅行的过程中，其实一开始在想说到底要不要穿那一套很鲜艳的衣服去拍照。那其实我那天是下车之后，我是穿着一般的便服。那下车走了景点，走了大概一段之后，我又回到车上，换那一套衣服，决定去拍照。然后去的时候，其实可能会有一些人在看我，但是大部分得到的评价都说很漂亮，就是哦，it looks amazing, gorgeous, you're so beautiful，就是都是很正面的评价。那还有另外一部分的人呢，会就是其实他根本就没看你这样子，对，所以后来我就拍了一段影片，然后想要看看说，能不能收集到一些周围人的目光。那主要是想要知道说，是不是真的像我想的那样，穿这样走在路上会被人家有异样的眼光？对，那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这段影片喽。大概我有稍微快转一下下，对啊，实际上录的过程大概是应该是2分多钟这样子。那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吧。在看完刚刚前面的影片呢，其实我自己是觉得还蛮意外，其实根本没有人在理你。就今天你不管多么的奇装异服，其实根本没有像你自己想的有那么多人在看你。就是他们可能都在跟他们的朋友啊、家人啊聊天，或者说在自己的世界里面。其实有时候不用把自己想得太重要，人家根本就没有在看你，你也不用一直想着人家会看你这样子。所以就是说，有些顾虑都是多余的。那你自己设想会尴尬的那些情境，你的那些设想也是多余的，因为根本就不会有那些让你尴尬的眼神，或是行为，或是各种迹象。对，所以在这个环境里面已经忍很多了，但是我觉得你还是可以做自己啦，就是不用把自己想的那么重要，或是那么引人注目，这样子，对，算是一个小小的社会实验吗？对，然后我觉得这也是对我一个很大的鼓励，因为我常常会觉得啊，这样很尴尬，哈，那样很尴尬，但其实根本就没人在意，所以，你自己想要怎么样，不伤天害理的状况下，那你就去做啊，对，那你突破之后，你会觉得，感觉蛮好的，这样子，对，所以
这算是心境前后上的差异啊，我觉得也透过这样的方式，可以去扭转一些自己对自己的应该不能说扭转，突破自己对自己的设限。对，所以想要透过这样，我自己是有成功的让自己好像再更勇敢一些些。对，然后希望可以透过自己的经验经历，然后鼓励到看影片的你们，如果你们有什么想要去尝试的，就去试试看。反正最差就出糗，但我觉得是不至于啊。对啊，就也没有那么多人在意你在干嘛。那这支影片就到这边啦。欢迎大家说我穿那个改良式旗袍看起来很美，gorgeous, amazing, beautiful。对，还有一个老奶奶就她指她走过来，她说excuse me, may I take a picture of you?然后说yeah, sure, go ahead。然后他就拍我，然后拍完之后他又走回来，他说do you mind I send it to my daughter?对，他传给他女儿看，然后还问我说我是哪里来的这样子，对，蛮特别，可能这也是对他们的旅程，那是一对老夫妻，也是他们旅程当中遇到一件蛮新奇的事情吗？对，我觉得还不错啊，蛮开心的。那这支影片就要分享到这边喽。拜拜，希望大家突破尴尬癌，鼓起勇气。